11个人同时把手放在飞机上，只要最后一个拿开手，就能把这辆价值250万美金的私人飞机开回家。当然，如果中途不小心手拿开了那么一丢丢，那么你将错失这架飞机。没错，钱多到没地方用的国外土豪哥又来撒钱了。宝子们心动了吗？小伙表示我要把手焊在飞机上。阿斌则说自己已经提前辞了工作，可以永远待在这里。看来大家对这辆飞机都是势在必得。土豪哥让大家各自找到最佳位置，看看这哥们的位置简直就是 VIP 的存在。但是他忽略了一个问题，后期飞机会移动起来，而搞怪的小黑在试图影响别人。比赛正式开始，土豪哥刚夸完小哥找的位置不错，小哥一激动就不自觉地抬起了手，他简直没法相信他的挑战刚刚开始就已经结束了，少了一个竞争对手，其他人明显很开心。这个哥们趴在飞机上，貌似身体有些不舒服。暖心的土豪哥当即表示，如果你现在离开，你将马上得到1万美金。小哥想都没想就拿开了手，他开心的想要跟小黑机长庆祝，小黑就这样被套路了，他的怒火肉眼可见的在往外喷，愤怒的表示